哎，重缺姐你好。玉云姐，玉云姐，因为我看到你，我觉得你，我看到你，我不会把它当成比赛在评你的，因为比赛的话，你一定就是有些，比如你在看歌词啊什么什么的。但是我看到你，我是看到一个你很开心，你非常享受在这首歌曲里面。对，那是一个很加分的东西，很加分的事情。不过如果说是比赛的话，下次可能歌词记起来，它才是一个来比赛的。对这一部分。好，谢谢。我男 key 是可以唱了哈，啊、哦，对，我们试过嘛哈、哦，你只差一个啦。唱得很高兴的过程当中，麻烦你把歌词记起来。哦，你要人家掌声，请掌声鼓励，你要拜托，要一次、两次、三次啊，结果你抽到歌词唱错，那个掌声会越来越虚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拍子不对没关系，歌词记好之后，你带动现场也是一个加分的事情。所以麻烦您把歌词记起来，我会教你怎么样叫他们再继续掌声，可不可以？好，加油加油！好，谢谢。啊，那个玉莹姐哈，你可能要反其道而行，就是说我们一般在训练学生的时候啊，我们在训练这些训练歌唱班学员的时候，我们大概遇到90%-95%的状况是，他歌已经唱得不错了，可是你专业的那个一看就知道是业余的。就是说你那个动作那个什么东西一看就知道，那个不管你歌的音质什么在哪都这样，但是那时候我们才开始教他那些舞台动作，那些台风什么什么，可是你颠倒啊，你可能就是个性的关系，你天生在这方面的话你就已经很好训练了，你就但是你的音质、你的音色那些都很特殊，跟别人不一样，你要去用心去思考，找出，像金花姐也是，她都承认她的音质不好，她是破锣嗓子，但她那今天我给她的分数很高哎。哦，几乎是没什么缺点，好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人总是要找到自己的那一块那个领域，你要去找你那一块点，找适合你的歌，哦啊，专心的一首一首去练，不要贪多，一次练一首，一首好了之后，哦，拿出来再来一首，再来一首。那你颠倒过来做，你的舞台那个动作那是你的强项，你从那边的话反其道走过来 ，OK？ 好，谢谢。